这个压缩机是一个格力10P空调上的变频压缩机，压缩机是30的。这个压缩机前一段时间让我把这个气液分离器切下来了，看里边是什么东西。可以看到这个气液分离有2根管进压缩机的，一般有2根管进去了，这个压缩机就是个双转子压缩机。普通压缩机是单转子，它这个是双转子，这个是个10P的，但是压缩机个头不大，和定频空调3P的大小差不多。因为它转速高嘛，所以功率大。这个是气液分离，上面有一个很大的过滤网，过滤杂质的。这个回油管底部有个小孔，油从这个地方回压缩机的，气体从上面走。一会儿咱们就把这个压缩机的外壳打开，看看里边的机芯什么样，看看这个双转子压缩机里边到底什么结构，再看看这个线圈是铝的还是铜的。现在铝包的压缩机越来越多了，看看这个变频的空调压缩机是不是铝包的。角磨机已经准备好了，一会儿就开干。不切开永远不知道里面结构什么样。先沿着这个焊点把上盖切掉，然后再把底座切掉，然后再横向切割，机芯才能拿出来。忙活了半天，压缩机的底座割开了。压缩机的底座割开以后，中间这个管应该是吸油口，把冷冻油从这个洞吸进去，里边的油啊全洒出来了，还有不少油呢。一会儿再把上面割开。这个是割完的底座，钢板还挺厚的，最少有8毫米的厚度，厚度刚刚。现在压缩机的上盖已经切开了，这个是排气的铜管。这个铜管直接就怼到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压缩机的线包，挺粗的，毕竟功率在这摆着呀，7000瓦的功率，大铜丝，杠杠的，绝对平平的。这个压缩机线圈是没毛病，可以运转，就是排气不行。继续拆解，这个玩意儿一拽出来了，嘎巴，从这地方切开，看这钢板厚度啊，5毫米以上，特别厚啊。现在两边都切开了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哟，里边有金条啊！里边有黄金呢。哎呀，这是大铁板，干，大线圈露出来了。哎，怎么转圈儿？不转了，里边转，外边。应该是连着管吧，没连上，也没有胶，都不定这不定。啊，透了，拿回来，应该就这个地方变的。就拆开以后，这个回气直接到这个缸体里边了，所以它的压缩机回气是密封的，和冰箱压缩机是反的啊。排气是排到整个腔体中，然后再压出去。冰箱压缩机是回气回到整个腔体，然后高压排气是一根管出去了。空调压缩机是反的呀，这2根管回到这里边，然后通过压缩到整个腔体，再到高压。要不现在切完了拿不出来嘛？这回气管怼到这里边去了，这地方还得撬开看看就知道了。费了9牛2虎的之力，终于把压缩机的机芯拿出来了。它这个地方这个铜管是焊到这个地方的，所以抽不出来呀。切平了以后才拿出来。所以说它这个压缩机回气是密封的。这儿坏了，不压缩了。这个就是没有排气压了。这太黄怎么了？太黄好像是油卡住了。太黄坏了，要不没有排气嘛。这个压缩机这么看跟个大炮弹似的。这个铜线圈也没有多少，估计能拆出2斤铜。现在是这个定子线圈拿不出来了，不知道从哪拿。如果有明白的网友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明天继续和大家分享压缩机的机芯结构啊，全部拆解。